赶快报！心跳声啊，心跳声，心跳声，你跟他说你想干嘛？什么？你想报名？你想报名啊？你想报名啊，威廉！不伦失恋啊！天哪，威廉！不能说的秘密。好的，下次心跳啊！又玩这个，又玩这个。对，好久不见。你好，我真没想到你会知道这个。请问一下，阿姐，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不知道他是谁啊？不知道。不过我要先送他这朵花。有走了，以免有人先到时候抢走什么的。秒杀！哇塞，哎，重点是，你知道她是威廉的妹妹吗？不知道。阿姐，你知道这件事吗？她不知道，她现在在状况外。吓一跳。我不知道哎，我真的不知道。你当然不知道，人家长得不像啊，人家漂亮吗？比你标致多了。我觉得这是报应。我平常对阿杰可能不好，想打他，想揍他，现在老天爷现世报在我身上。你刚刚有发现？我这一集想要转过去。你刚刚不行，威廉，我要问你问题。阿杰快，好机会，反正他也没有看到，右边脸颊嘣上就对啦。治疗先擦红再亲，摄影机拍起来比较清楚。这个择友条件完全符合哦。我们再来看一下哈。好，妹妹。快把自己妹妹晾要死了！她超级脏的，所以不适合，真的不太适合。真的吗？你刚刚有一半的时候发现有可能是你妹吗？没有，完全没有。我想说这已经玩过了。你完全没有跟你哥讲你今天要来？没有啊。OK， 但重点我觉得那也不重要，主要是说后面他们这个 match 了嘛。来，两边让开，我们看。首先他说要这个手拉手，手拉手，幸福拥抱，转圈圈。阿姐，不要有心理压力，好不好？威廉他不敢对你怎么样，我在这儿，好不好？人家注意，他说你是哪一只手牵我妹？威廉把眼睛遮起来了。真的。威廉我很快的，牵手牵手。浪漫的音乐给他下去，这边不要转圈圈，转圈圈，转圈圈。哇！威廉的脸。好的，好开心。接下来还有一个，等下我先问一下威廉妹啦。说真的，你觉得阿杰怎么样？还不错，蛮好笑的。有没有比你哥哥好笑？应该有吧。你真的通告艺人，他上那么多节目，妹妹比哥哥好多了。他冲出来不是揍阿杰，是揍他妹。好了，再来。额贴额量体温，可以吗？我要先问哥哥的意见。你们先旁边把他架着。他叫你哥哥了，威廉。他叫你。我觉得我一定要先问哥哥的意见，不然我真的没办法做。这样我真的做就那个什么狼心狗肺。来吧。记得啦。他们特写的是威廉，有没有？好的。剩下最后一个，也就是法式招待。法式招呼脸贴脸，这个是我最后一次跟女生脸贴脸啊，脸贴左右相贴啊，绑住左右对，这种感觉好不好？那我们要这样侧面这边，那一定要先台词好了。好，先讲一个台词来。觉得龙发起拉比亚，不是了，做了比较，巴拉比的巴拉阿里巴拉。另外一边，我来照他，好了，两个握个手，来了，然后发一个。有机会的话可以交换一下那个电话或者 MSN 可以交换一下，好不好？有机会继续做个朋友。如果哥哥不要在中间阻碍的话，对不对？喂，人家长足的开口了，你就大人有大量，当做把自己妹妹推入火坑，便宜一下阿姐好了。